其一生都在工作，为族群的生存无怨无尤。他在六角形的世界中分工细致，纪律严明。他与人类的相处已有千年以上的历史。他是蜜蜂，地球多样的生态中最关键的角色。小小身躯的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力量？然而不明的原因，蜜蜂开始神秘失踪。是天灾，是人祸，又带给我们什么警讯？蜜蜂的重要性超乎您的想象，光光是一年授粉的经济利益呢，就高达了有600亿美金，而全球有90%的经济作物都必须要靠蜜蜂来授粉。换句话说，人类每吃三口的食物种类当中，就有一口是拜蜜蜂所赐。根据美国农业部的统计，2007年美国的蜜蜂群消失了32%，2008年呢少了36%，2009年消失了29%。全球各地都传出了蜜蜂失踪的消息。英国农业部长预测，英国的蜜蜂可能会在10年之内完全消失不见。如果蜜蜂真的消失了，我们生活的世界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？可能你我在餐桌上的食物种类只剩下了2/3，所有的原物料呢都会开始涨价，越来越多人吃不饱，越来越多的国家会为争夺粮食而发生了动乱。所以别小看了这小小蜜蜂的贡献，它的消失不见会让人类为此而付出了难以想象的代价。2010年的仲夏，南洋平原下起了大雨。趁着暮色渐暗，拯救蜜蜂的行动正要开始。他是养蜂人黄东明，国际知名的养蜂专家。你看这蜜蜂，暗时啊，你看这啊，足侪蜜蜂在内底。这几年蜜蜂神秘消失，他应邀到世界各地帮忙找寻蜜蜂消失的原因。这手底一手一手啊，甲孙看有开着。今天他们全家必须要先抢救自己的蜜蜂。地球，太阳系中蓝色的星球。从有生命开始，地球上的生物就经由不停的演化来适应环境以求生存。但随着工业发展带来了大量的污染，地球上的环境开始急速恶化，生态的多样性面临挑战。蜜蜂就是其中的关键。这里是宜兰科技大学的蜜蜂实验室，台湾唯一的蜜蜂专业科系。一个棘手的问题正困扰着他们：蜜蜂生病了。像我现在看到有一些虫，这会不会是导致蜜蜂消失的主因？该怎么防治呢？
这里是宜兰，绿油油的稻作为七月的南洋平原穿上了新衣。多样性的农作带来了丰富的生态，蜜蜂很喜欢来这里觅食。炽热的夏天是宜兰苦瓜最好吃的季节，苦瓜这种短期的作物很容易受气候影响，如果开花不顺利，产量就减少了。他是黄王杰，在宜兰从事有机农业已经有十多年的时间。看天吃饭的他，对于气候异常带来减产的现象特别有感触。因为气候剧烈变化，我们人都受不了了，何况作物。所以以往我们作物，比方说一期的大黄瓜，我们本来可以采收45天，那现在可能只能采收35天到40天，那差了5天哦，差了5天就差很多那个产量，好、哦，产量可能就减少了15%。异常的温度和降雨伤害了农作物的生长，但这种因为气候巨变而导致产量锐减的现象不只发生在台湾。国际粮食政策研究所预估，直到2050年，开发中国家的作物产量可能会因为气候变迁而降到只剩下2000年的一半。天气晴朗，蜜蜂开始倾巢而出采集花蜜。地球上的开花植物有1/4必须要靠鸟和蜜蜂等授粉动物来繁殖。其实花朵绽放的程度也影响了植物的授粉，而蜜蜂采蜜的动作却可补其不足。只是最近在野外，蜜蜂采蜜的景象也越来越少见了。有机农业提供了蜜蜂安全的场所，授粉的工作就交由养蜂人黄东明。真济哈，啊，即阵啊，热人拢种啥？种苦瓜。苦瓜、葱啊。葱啊，即拢有机的啦哈。小黄瓜、大黄瓜。哦，你看这苦瓜啊，生到早啊，早你看。即嘛遐热，要有这个苦瓜无简单，啊，这是芳放喺内底哩。芳放伫这边。哦，你用这个一桶放伫这内底来授粉。哦，我这条盖高安怎咯？哎呀，因为有迄个蜜蜂伫授粉哦，所以迄着果率较悬。啊，如果你若是无芳吼，啊着果率可能无遮悬。哦。总共超30。着果如果授粉不完整的话，它的果实会比较变形。哦。算讲啊，蜜蜂啊无够的时阵，伊拍花无够，伊的果实的畸形就对了。对对对，开畸形。啊，这敢安尼遐安尼就正版来食，安尼敢唔是发生？没没没没，这枝，你看这枝。啊，我这枝它也无变。你也无感觉。这样的一个气候变化，真的是对于整个生物，不管什么样的生物物种，其实对它都有影响。那蜜蜂当然也会受到。你想跟他讲，作物都很难承受啊，对不对？它的寿命都减短了，那蜜蜂应该还是躲不过。我觉得蜜蜂减少，除了跟气候变化以外，跟农药的使用也有关系的。在我们这一个区块啊，我们的蜜蜂是多出来的，我们连冬天都可以看到蜜蜂了，因为我们刻意去留那个咸丰草。在黄王杰的有机园里，一般农民不要的野草、野花，他都留下来，因为这是蜜蜂最好的蜜源所在。其实，有机农业它不能用着果剂，不能用细胞分裂剂嘛，那它授粉的时候就比较不完整，那它可能只能靠虫媒或者蜂媒。那在温室里面呢、啊，蜂又进不来，所以它蜂的飘动把花粉吹。飘的移动的速度会变慢，所以它的着果率就会差。那如果它用了蜜蜂虫媒来授粉，它就是比较完整的授粉。那这里面呢、啊、又没有撒农药，所以蜜蜂又不容易受伤。哦，
是一个安全的一个环境嘛。所以因为这个关系，所以蜜蜂跟我们有机农业才是一个最密切最佳的一个拍档。哇，像你这样专坚持说不用药的这个农家几乎很少。不会啊，也很少。用蜜蜂来传播花粉在宜兰已实行多年，养蜂人黄东明经常载着他的蜜蜂在各地的农家跑来跑去。好的，那刷盘来放进来。李自成和黄东明买蜂来授粉已经持续20年了。20年前，宜兰地区的农民还是使用人工来为作物授粉，但结果率并不如预期。而人工授粉的成本又贵。伊这吼，这当年的蜜蜂啊，要讲刷入来的时阵吼，这个时机足重要。譬如讲这花放电的时阵，譬如讲有两声，这个枯果有两声在开花，招入来，招早入来，咱这个蜜蜂一入来，食到无花也走去别位，别人兜个园啊去食。所以讲，迄个蜜蜂的时机啊，控制较足好。你啊，烧早烧慢。这个蜜蜂吼，这嘛有影响伊个采蜜的这个条件。李自成听从专家建议，成为宜兰第一个使用蜜蜂来授粉的农家。果然，苦瓜的收获量大大提升，一天可以收取500台斤的苦瓜。利用蜜蜂授粉哈，以农药的使用量就减少了。哎呀，所以讲，就有这个蜜蜂安尼来拍花，就有帮助了哈。哎，安尼你也感谢我，你也感谢我。我饲蜂吼，甲你斗配合，甲你拍花吼。这蜜蜂的授粉哈，真的是非常值得我们重视的啦。以前吼，大家唔知影的时候，啊，农药都要使用量很高。自从蜜蜂开始授粉之后，减少农药的使用量。哦，也同时也做到真的为农地做一些环保。啊，所以这个关系中间，除了讲说没有农药，又能够吃得健康安全，当然就是讲果农和蜂农能建立到一个很好的默契互动的关系，造就整个农业的发展。蜜蜂的养成需要有良好的农业环境。从1990年以来，全球的蜜蜂就开始出现不明失踪的消息。美国自1994年开始，野生蜜蜂减少了95%，人工饲养的蜜蜂减少了50%。法国蜂群数量已经从1994年的150万群减少到现在的100万群。他们怎么了？气候异常真的让他们消失了吗？